你经常做梦吗？你了解你做这些梦的原因吗？我想你一定经历过这五种梦，人为什么会做梦？科学家们一直对梦的成因感到好奇，有些人认为，当大脑组织在巩固日常记忆时，梦就会发生。当我们进入深度睡眠时，大脑的海马区仍然活跃，像电影一样组织和强化一天的精力和情绪，从而创造梦境。另一种观点认为，梦是大脑清理其缓存，就像计算机清理垃圾以为新信息腾出空间一样。但无论怎样解释，梦都是我们大脑的一部分，它给我们带来了无尽的想象和创新，有时也给我们带来了无尽的恐惧和怀疑。但不管怎样，梦让我们的生活更加丰富多彩。这五种梦你一定都遇到过，接下来我会讲到，那么你最常遇到的是哪一种呢？第一种预知梦，也称为预兆梦，梦中发生的事情很快就会在现实中发生，但梦本身应该是一个不连续的片段，是现实生活和生活中某些场景的伏笔，且预演内容不确定，出现时间不确定。我们通常根据现实将其解释为熟悉的梦。心理学家认为，我们的大脑可以无意识地预测将要发生的事情。第二种重复梦，是一遍又一遍地重复同一个场景、同一个人物、同一个梦的体验，这是一个关于重复的梦。科学家们研究认为，这是大脑试图传达我们忽略或未能注意到的重要信息。第三个，生理梦，提醒你，我们的身体缺少了一些东西，以及我们目前的状态，例如梦见想去厕所，则表示你现在有小便的需要。如果你在梦中发现厕所并已经解决了，那么很有可能你已经尿床了。第四种，叙事梦，是你可以清楚地回忆起细节，就好像他们真的发生过一样，例如梦见死去的亲戚或疏远的朋友。这是大脑决定与记忆在选择告别一段回忆，或者在解开心中的疑虑。第五种是清醒梦，在梦中我们清楚地意识到自己正在做梦，这类梦通常发生在想象力丰富的人身上。清醒梦可以让你体验生活中从未发生过的事情，也是大脑的魔力。弗洛伊德认为，梦是一个人与自己内心的真实对话，是一个向自己学习的过程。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在日常生活你可能永远也不知道的知识和奇异的故事。